那时候，门徒前来对耶稣说，为什么你用比喻对群众讲话？耶稣回答他们说，因为天国的奥妙是给你们知道，并不是给他们知道。因为凡有的，还要给他，使他富足。但是，凡没有的，连他所有的，也要由他夺去。为此，我用比喻对他们讲话，是因为他们看，却看不见；听，却听不见，也不了解。这样为他们正应验了伊撒伊亚的预言，说：你们听是听，但不了解；看是看，但不明白。因为这百姓的心迟钝了，耳朵难以听见，他们闭了眼睛，免得眼睛看见，耳朵听见，心里了解而转变，而要我医好他们。但你们的眼睛有福，因为看得见；你们的耳朵有福，因为听得见。我实在告诉你们，有许多先知和义人，想看你们所看见的，而没有看到，想听你们所听见的，而没有听到。